海洋公园发言人指，海洋摩天塔的安全系统在上个星期六因为感应到观光舱有轻微倾侧，可能是有旅客在观光舱上走来走去，导致移动令到观光舱侧埋一边，安全锁于是启动，令到摩天塔在离地20米的时候停顿，旅客事后由职员安排经由内置的楼梯离开。海洋公园事后已经知会机电工程处，又解释没有主动发布事件，是因为今次属正常安全程序，不涉及机件故障，亦无需向机电处提交报告。香港宽频电视记者郑汉成报道。